放一颗瓶盖至底下，然后旋转瓶盖，不能有晃动的现象，同时瓶盖要能够自由的旋转。这个大概是动刀轴的平面，动刀轴的平面至间隙至少还有0.2mm 的间隙，之后再将原本的这个刀的间隙，这个轴一号轴调到轴转到中间，放一片0.5mm 的间隙板，放入。这个时候表示刀片的刀锋的中心有在这个间隙里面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必须把整个刀座拿起来，从这边的间隙，放入适当的间隙片，达到这个0.5的间隙片能够很平顺的放入沟槽里面去。其他号的轴心比照办理，就是调整适当的位置，使间隙能够平顺的放入凹槽里面。其余每一个轴比照办理，调整高度，使这个间隙片能够很平顺的放进去。好，以上就完成。